风咻咻叫，顶楼加盖的铁皮屋一开始左右摇摆，底部开始松动，接着大风再吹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整间铁皮屋被吹飞，强风撕裂瓦解，最后挂在隔壁邻居家的屋顶。原来顶楼铁皮屋是这间民宿的锅炉间，里面摆放冷气、室外机等机具。如今空空如也，锅炉倾倒，业者没想到一场台风风会那么大。尽量拢唔捌安尼啦，我嘛唔知影即届较严重啦。伊个时间伤久啊，阮暗时无早困啊，就2点外开始到下早8点拢无停啊。风台拢一下就过啊，啊，你知即届风台要安尼啊？铁片挂在邻居的屋顶上，也砸中了机车。还好当下没有人经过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只是业者也很无奈，台风天等不到客人，却因为大自然难以抗拒的因素，锅炉间被风吹跑了。除了自己的损失，还要负担赔偿邻居。风伤头啊，会知？啊，无找你后壁伊啦吼。找你共弄歹人隔壁的民宿，厝顶个乌多摆拢共弄歹，我来归钱啊。等待风势小一点，光是一片屋顶就要出动5个人慢慢搬运走。业者先把能清理掉的清除掉。眼看国庆连假来临，原本期待冲一波住房率，现在先恢复原状比较重要。TVBS 新闻徐继宏、黄小琪屏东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